翡翠饰品的价格非常高，可以说是高的有些吓人。一只优质的翡翠手镯，少则几万，多则十几万，甚至几十万的都有。在拍卖会上，翡翠饰品更是独占鳌头，拍出千万上亿的天价。翡翠饰品到底为什么那么贵呢？首先是挖采困难。虽说翡翠在很多国家地区都有产地，但目前品质最好的能作为宝石级别的翡翠产地只有缅甸。而且翡翠作为天然形成的一种资源，开采出一块就少一块。翡翠的开采难度很大，即使现在的科技已经很发达了，但挖采翡翠很多还是依靠人工。每一块挖掘出来的翡翠原石都倾注着开采人的心血。第二点是多方势力抢占矿区。缅甸国内的时局一直都不稳定，因为该国有着世界上最好的翡翠资源。缅甸当地各方势力都想把矿区占为己有，发生战争是时有的事儿。战争的发生会影响原石的出口，进而就影响着翡翠的价格。第三点是原石的赌性大，翡翠资源少，优质的翡翠资源更少。即使是在科技如此发达的今天，人们也无法直接观察到原石内部的情况。挖玉人把原石挖出来，也无法保证内部一定有翡翠，无法保证内部翡翠的品质一定是好的。一块原石想要开出高品质的翡翠，赌的成分是非常大的。第四点是雕刻难度大。翡翠属于硬玉，硬度很高，同时脆性也很高，一旦破碎就不可重塑，雕刻难度也很大，可能一个小失误，整块翡翠就毁了。根据市场的现状来看，翡翠价格直线飙升，翡翠销量是越来越好了，因为大家都明白，优质翡翠是卖一件就少一件了，未来更是具备升值的空间。不过，翠友们别因此恐慌就乱买翡翠，买翡翠一定要谨慎，要选择靠谱的商家，选择有售后服务的商家，要求商家出具翡翠证书。好的，家人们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感恩您的聆听，我们下次见。